老男神林志颖拥有人人称羡的幸福家庭，他时常在网上发一家人出去游玩的照片。在今日中午，他也在个人脸书发了跟大儿子 Kimi 六年前跟今年在海边的对比照，内容提到一样的天空快比爸高的 Kimi， 不晓得作为爸爸的他有什么想法。父子俩感情一向十分亲密，林志颖总是紧紧地牵着儿子的小手，大家也希望他们能够一牵就是一辈子。